啊，要是你这么会聊天的话，我可就要问一些尖锐一点的问题了。还有比让我当洗衣机更尖锐的问题啊？就你每个月的月经准时吗？啊？就我娶老婆嘛，也不是在家摆着的，我一定要娶那种正经的女人，会化妆的肯定是不要的，但是会做饭、会做家务那也是必须的嘛。最重要是能给我们老宋家传宗接代啊，只有月经准时的女人才好生育。女人嘛，还是要找到能体现自己价值的地方，你说对吧？大哥，回去我就跟王姨说一下，看不上你真不是我找借口。你回看一下咱俩留下记录吧，绝对不是我先动的手，还让我录素颜视频给你，你不看自己长得丑不丑？你要觉得女性的价值在生育的，那你可真是 low。直男癌就早点回去治，别在这当众出糗。再多跟你多说2句我都是狗。最后一句哈，不是你怎么还押韵上了呀？哎，这样怎么回事？真奇怪。